咱即是要来举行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南光教会新教堂会，甲传道师谢明勇奉牧就任第一任牧师受一个感恩礼拜。即是咱请赵甲请来宾甲所有兄弟姊妹，甲遮牧长，请大家起立，特会员进场。我的帮站对倒落来，我的帮站对耶和华来，因为耶和华是万王的王，万主的主。咱来念圣诗第68首，伫即个听书单听书本的中间第一页。万米三角自极欢喜，咱起立来念全首。
用台湾基督教会信仰告别，咱三角坐念安尼讲：阮信上帝，存在稳定万米动伊的真神，伊是耶稣甲世界的主，是灵生活甲拯救，伊的名被圣神老太，对在世万里啊出世做人，做人的名义，就是人类的救主耶稣基督，对伊的生活，对世界的死和活，对应上帝的厉害甲公义，甲上帝保护，伊的心就是圣神，甲咱勇敢，守护对咱，互咱伫万百姓中做见证，直到主来。我信圣经是上帝所启示的，伊在伊的手上，对咱信仰甲生活的准则。我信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体，受了来传扬耶稣基督的拯救，做无解的使者，是无罪的，不定不离本地的，应当做的主义，无过行甲生活，来成做不茫的记号。我信咱对上帝恩典来悔改，做一世的用献献献真生活，应当上上帝。我信上帝互咱有尊严、太平、平安、来稳定伊的创造，有个天命啊，伊所教的世界，有咱的查有社会的政治甲经济的制度，也有稳定的国家，有追求真实的就是咱有做无用者有事，无害人，万米甲上帝了解的，所以咱对我靠耶稣的救恩，你们啊，有你最重要的老爸，无受较济你的自由命令，你当家做新创造的人，互世界正出意义，充满公义、平安甲欢喜。阿明，请坐。这是咱要请中的副议长陈志忠牧师来传讲道。咱做伙同心来祈祷，怜悯慈悲无亏力的上帝，今日是欢喜的日子，阮众人组织伫遮，也为着南国教会新假同会，上面也是社团老师伊丰日牧师受职的感恩礼拜。主你的恩和福音伫南投的所在得到广传，开设新的教会，而且真紧来新假同会。看见一个教会伫伊所徛起的社区，会当自立、自养、自传，阮献真有感恩的心。相养陈老师也要一遮来丰日牧师，牧养教会开阔福音。主上帝，你要诚做阮台中中会正教会帮赞甲愿望，因为我毋是借着阮的气力，是因为你的救赎愿望。主阮更加深深知，因为主上帝伊是阮的牧者，阮无欠缺。阮确信，咱阮教会伫所徛起的所在，也袂有欠缺。因为主你是上大的牧者，社团老师伊伫遐牧养，会要得到你大的气力。因为主上帝，你也是社团老师的牧者，当阮欢喜同心自职，献上感谢阿罗，靠主耶稣基督名祈祷，阿门。这是咱要请南光教会陈长老来报告教会开拓历史甲教士的报告。各位牧师、各位兄姐，大家平安。我来遮简单报告南东教会历史甲教士。南东教会久久以来，除了扶持重要教会以外，
一直有想咧想要实现耶稣基督对咱会交代大使命，传福音到地界。那用即摆话来讲，就是开拓教会，一直到总会推行，一领伊新培甲领导以后，南投教会的小会开始有开拓教会意向，伫基督中超找上帝的旨意。本来南投的母会考虑两个方向，一个方向就是伫南投市南平民间的市区的中间，要来找一个所在开拓教会；另外一位就是伫南投市区北平南港工业区的所在，要找一个地点来开拓教会。后来伫2002年5月的小会提出申请传道师贾明勇来到南投，是为着开拓的事工。就安尼，这个开拓的事工就积极来进行。2002年11月，小会通过伫左思路北平要设立福音中心的决议，成立开拓6人的小组，就是由牧师传道甲2002年第二日落，2013年第二日落，甲2位志愿同齐出去开拓的长老，拢总6个人，成立一个开拓小组。后来伫上帝恩典带领以下，咱就找到这个地点。详细情形咱的手册写到足清楚，我伫遮无要搁加讲吼。搁来，咱伫2013年10月20日，南投母会就伫组的所在举行南港教会开拓礼拜。这个开拓礼拜的相片，迄天的相片就是伫咱的封面吼，咱的手册的封面，请咱大家来收。真侪兄弟姊妹甲咱祝福。伫2013年10月27日第一遍的礼拜，迄天的主日礼拜，南投母会坐中职，坐兄弟来甲阮同齐礼拜。迄天的礼拜人数就超过60名。阮伫遮伫蒋梦勇传道师的带领下骹，阮伫遮真拍拼来伫即个社区的所在找新的朋友来礼拜。2位开拓的长老，甲2014年母会轮休的中职，甲真侪兄弟，拢伫遮甲阮斗相共。开拓的初期，母兄弟拢互阮真侪的支持，就是讲吼，因来的时阵，你嘛来甲阮看，真欢喜吼。尤其是彼得团契，每个月第4礼拜，因会来遮献诗，个担当迄礼拜的圣工的事奉。所以教会发展真紧，上帝祝福中间嘛爱有人的拍拼。2013年12月29，母会听牧师伊主持第一遍的圣礼典，阮有一位张准姊妹洗礼。经过半年了后，就是2014年7月27日，南投母会有38名成人的会员移刷来南港教会，别个教派甲别个教会有4名嘛迁入。2014年8月28，阮阁接纳4位母会甲别个教会4名成人会员，所以目前备参会员是46名，小字会员是4名。感谢上帝，这个教会成长真紧，所以伫2014年9月14日，由牧师会建议来主持阮第一遍的中职选举，选出长老3名，执事4名。
目前，阮即卖的事工，就是有成立拜来营养有青少年团体。这个少年的团体拢是团队人某带遮高中有几个高中的学生来因带因这个聚会。阮后礼拜七，逐礼拜拢有练唱歌队。开通的初期，阮就进入教会附近新丰国小去做性命教育。嘛，到母会的当天，同齐伫南投国中有做得胜者的课程。对2014年教会成立约要1年的时候，阮就有讨论讲应该来做儿童营，所以阮的儿童营就对旧年的教会就开始。这学期，阮的学生是17名。为着要有较侪同工会当来侍奉教会一的事工，所以阮有成立一个成人的团体。阮的团体叫做好厝边团体，好厝边团体这是不定期的活动。希望阮无久的将来，这是阮搁来要成立的一个团体。阮是想要对妇女的姊妹开始，妇女的栽培，相信对教会的事奉、社区朋友的关怀，应该拢有真好的帮助。今仔日，阮伫遮举行成绩中会、成绩同会，甲创立蒋永牧师的团队，创立本教会第一任牧师的感恩礼拜。愿阮全教会的会友诚心来日子，诚心替阮本身对担了后，承接上主赐予阮的福气，伫节牧师的领导之下，继续行上帝爱我行路。多谢。咱煞接请中的议长刘敬顺牧师来传证啦，来启用圣家礼文，顺续煞接祈祷甲宣告，请中的议长来引带来帮赞。我来启，大家来应。今仔日南光教会圣家同会，这是主上帝所定的日子。因为上帝一听无限，常常扶持帮赞。恁着当心去做上帝圣的教会。当南光教会为宣扬耶稣基督的福音，已经成家同会。当恁诚心献家己，愿爸囝圣神常常引带恁，赏赐恁平安。主上帝，愿你诚侪我的帮助，见证你的名，直到你来。阿门。咱三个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上帝，你的恩典丰丰富富，教业万有。伫阮努力打拼、宣扬你的福音的时，你教阮一个，因带阮做前来带领阮，互阮找到适合的地点，互阮有适当的人，互阮有为你牺牲奉献的心志。愿感谢你的恩典。伫阮这成家同会欢喜快乐的日子，你教阮伫地，我要归荣光福爸上帝。我也要恳求你，继续引带带领赐福到万世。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这是咱
所有兄姊妹就将咱请起立，我来宣告。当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权柄，伫遮宣告，南光教会升格诚侪堂会，教会头是耶稣基督，上帝用教会来实现伊的旨意，伫地呢，亲像伫天呢。愿对今仔日了后，上帝话不时对南光教会来传出，来安慰囝仔着活艰苦为重大人，拯救特别沉沦的灵魂，来承受主的恩典，甲领受应尽的使命。愿对今仔日了后，不时有人伫南光教会祈祷，感谢阿老主耶稣的圣名，佮用因的一生来奉献予主。互阳光归入圣爸、圣子、圣神三位一体的上帝，阿门。会将请坐。这是咱要请中医长老、张长老来读上帝话，咱拍开第三页。创世纪11章第1节到9节，迄时天的口音、言语拢一样。因煞去当时的时阵，伫圣拿地拄着一片的平原，就点伫遐。因大家参详讲：来啊，咱着做庄，烧互伊食。因有庄通体石。阁有石油通体火土，阁讲来啊，咱着起城甲塔顶拄天，为咱立一个名，免伫咱四散伫全地。耶和华降临，要看世间人所起的城甲塔。耶和华讲：看，遮个百姓拢合一，言语也一样。现今已经起手做即个事，以后因所要做，无一项会禁止。来啊，咱落来去，伫遐拍乱因的口音，互因的言语大家袂相通。第8节，对安尼，耶和华互因对遐四散伫全地，因就停工，无去迄个城。所以，迄个城名叫巴别，因为耶和华伫遐拍乱天的言语，耶和华互人对遐四散伫全地。这是咱要请南光教会小的会长听牧师来证道白色祭坛。黑色祭坛。真感谢咱法相牧师的这个介绍。特别讲到这个，今日真感谢主会当看见南光教会，安尼伫遮来设计团会，而且通过咱中会廖家长林牧师安尼宣告，嘛看见咱南光教会已经正式升格成做团会。每一遍咱若看见。咱中间的少年人，因若当大人的时阵，咱的心拢真欢喜。伊看见一个细囝行做一个大人的时阵，咱的心有一大期待，因为咱期待讲，即位少年人伊会当当大人了后，是讲伊的体型会当行做一个大人的形体，嘛包括伊的心智，以及伊的所有一切的想法，以及伊的工作，拢是会当行做成人的一个款式伫。所以今日咱伫遮来看见南光教会来当大人了后。咱是有一大个期待，毋过嘛看见南光教会安尼来伫南投市的北边遐安尼来伫遐做伙秘书，到伊时阵，嘛有一个真大的祝福伫个，因为伫南投市的北边遐并无有任何的教会，所有的教会拢集中伫咱南投市的南边，包括灵粮堂以及圣教
以及即个竞选，以及所有教会拢伫即边，拢伫即边。伫迄个所在并无任何一间。所以咱伫遐来设立人讲教会时阵，其实对伫遐开拓的遮个上南道以及遐的中职，以及遮个所有兄弟来讲，实在是一个真大的一个责任感考验，因为因等于讲是进入一个福音的沙漠的所在、旷野的所在。因要伫遐安尼来为主来做水果好的见证的时阵，若无咱正人的来导甲鼓励，实在因是真孤单。所以讲，咱伫遐的人讲，伫某会咱目内面，咱眼光来看，伊就敢若亲像宣教师安尼，伫遐来做即个福音的事工伫。所以讲，因伫遐来做即个国赛时阵，有需要搁较济的兄弟伫外面，也是讲伫后壁为因来祈祷。希望有一日，南投市的北平，而且百姓会当因为咱讲教会伫遐的福音的事工，会当互你灵魂会当来得到救治。今日我想要用到这段圣经，和咱兄弟来分享咱教会的即个需要伫的。是安会合作，第来合作即个黑色的巨塔，其实就像咱头拄好像无师所介绍白色的巨塔即个对比吼。咱若讲到白色的巨塔，咱有当想起讲早仔前伫几多年前即个电视剧即个病医生的即个因的即个所有的即个戏剧的即个情形伫。虽然我家己无去看迄个戏剧，毋过听起即个称呼以及了后用迄个戏剧所演刷落来即个白色的即个巨塔的时阵，咱就知影讲到白色的巨塔，就知影是你讲到病医以及遮医生护士遮会代志伫。若讲到黑色的巨塔，其实就是你讲到咱牧师界、教界的即个情形，因为所有牧师拢是穿着黑色的衫，代表的是咱是罪人，咱是罪人。唯白所在就是咱，然后即个所在白色的即个记号，因为咱是要传讲上帝至圣的话，毋过咱犹原会记哩讲咱家己是罪人。所以讲，当咱来讲咱是一个黑色巨塔的时阵，如果电视、导影要来翕即个教会即个其实即个收视率嘛一定袂低，因为有真济通好去表达的所在伫。今日我想要用到即段圣经和咱兄弟来分享的时阵，其实也是对我家己的一个提醒伫。一个教会要得到上帝的祝福，其实对即段经文内面有4个方向伫。第一个就是讲要有共同的目标。一个教会要得到上帝祝福，一定要有共同的目标。咱看见遮个人，因伫迄个所在，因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因伫遐要烧迄个砖，要烧石，而且来起做一个城去一座塔，要有塔顶，要来拄天。咱看见讲因伫遐有一个共同的目标。有一个共同目标，今仔咱的教会每一间教嘛，应该有一个共同目标伫的。迄个目标，咱我甲讲是愿景也好，也是讲着咱教会用意理想也好。若讲理想，迄就是毋是讲咱家己所设立的，即个理想是应该出于上帝的启示甲概念，迄才是真正的理想。所以当咱你讲到即个理想的时阵，是讲到是一个共同的理想，毋是讲这是某一个长老的一个想法，嘛毋是讲牧师家己的一个理念。是讲共同的理想伫。当咱全体教会咱有即个共同理想的时阵，即间教会对受上帝祝福的教会。所以讲，伫咱过去这1年半，咱对开设人工教会一直到安尼成绩当中，这1年半的中间，其实互咱兄弟一大安慰所在，就是咱伫遐人工教会遮的所有的同工，因拢有一个共同理想。因有一个共同理想，因为着人工教会伫遐设立的迄个心志，因伫遐努力来打拼，都是要伫遐来兴起上帝名。虽然有真济的大概，有真济的扰乱，毋过咱嘛看见遮个欢乐党，互人工教会遮同工以及兄弟有搁较大的合一以及连结的即个的开源伫。因为伫迄个所在，因看见上帝还袂同在。所以，因看见迄个伫讲有即个共同的目标、共同理想伫的。所以，咱伫即个咱即个同工，上南都是像看见伊伫遐锻炼着遮个中职甲兄弟伫遐咧，按着即个共同理想伫遐来努力。这就是上帝所赐福。所以，因为有一个共同理想，所以今仔即间教会会当伫真短的时间安尼来成绩团会。第二就是讲咱看见即段经文内面所记载第二个上帝要赐福教会，就是讲因要有即个。真有效率的
沟通的一个的方式伫。咱看因伫遐所讲话拢是一致，因伫遐并无有人讲有无共款的话，拢是共款的话，因的语言拢是共款，因的语言拢共款，就是因为通过因语言是共款，所以讲因会沟通无问题。因拢互相知影彼此的心意，因嘛知影讲家己的互相所了解的代志伫。所以讲因会当伫遐安尼来互相来为着因的目标来努力，因为因会当有真效率的即个沟通伫。今日咱嘛看见讲南光教会伫即个一年半中间，不管拄着啥物款的使命，也是不管拄着啥物款教会节期，因拢会当真效率伫遐来开会，伫遐来联系，伫遐来协调。所以讲，敢看见逐项代志拢真顺势安尼来去进行，这就是上帝要赐福的教会。所以通过伫迄个所在，伊有共同目标，共同意向伊了后，因会当伫遐真有效率安尼来沟通的时阵，嘛看见即个教会，这就上帝的赐福。这也是咱应该学习的一个所在。第三个是啥？咱看见讲伫即个经文内面，咱提醒着讲上帝要赐福的教会。第三项就是讲，要有一致的行为伫。伫迄个所伫咱头所看的经文内面，咱看见因遐伫遐做伙讲一句话，讲来吧，咱来做来烧这个砖啊！来吧，迄句来吧，迄句话所代表的是共同的动作，共同的目标，伫遐做伙做同一件代志，做伙做同一件代志，迄是一个真重要的教会要进步、要搁着上帝束缚的一个过程伫。来吧，共同做伙来做。毋是讲甲责任撒互传道师啊，撒互牧师，这你去做就好，因为这牧师你担你责任你去做，毋是，是众人拢甲将这个责任看起是家己的责任，众人拢甲将这代志看起家己的责任伫。咱看见伫圣经内面嘛，总是这个原则啊。当遐伊为着先知，遐求上帝赦免遐个以色列百姓犯我上的罪时阵，以色列先知伊安怎讲？伊毋是甲上帝讲赦免因犯我上的罪。以前先知是甲上帝讲，求你赦免阮拜偶像的罪，先知嘛是将家己列伫迄个罪犯中间啊。所以讲，咱看见伫教会内面，就是即个上帝要说的原则，就是讲，无人将任何代志看做是别人的，所有人拢是将这代志看做是家己的，因为即间教会是咱家己的教会。伫这一年半的时间，对咱国教会的信徒嘛真侪学习，就是所有的长老、执事、以及兄弟。都将教会、咱讲教会的代志，看做是家己的代志，伫遐来面对，做伙同心伫遐来处理。来吧，来解决这个问题。来吧，来完成上帝的旨意。这就是上帝要赐福的教会。所以看见讲咱讲教会，因伫这个第三项的时中间，因嘛安尼来得到上帝的赐福。第四项就是讲，巴比塔因的失败是因为因的高估家己的。毋过咧，只一间教会要得到上帝的赐福。头前三项是上界基本的，毋过第四项才是上界要紧，就是要应凭上帝的名。当上帝伫遐来看见因只是要高举因的名的时阵，上帝就伫来拍断因的口音，拍断因的话，因就无办法沟通啊，因就死线，无要搁来起迄个城甲迄个塔。因讲伫遐拍断因的口音了，因讲开始就互相无熟悉，互相有缘熟悉。互相有缘熟悉，毋过因就无办法搁继续来沟通的时阵，因就无办法搁继续。即件代志嘛看见即个圣经在的时阵嘛，互我有一个真大的一个体会。伫咱以前长老总会，咱长老会总会，咱已经设到150场，咱总会里面有真侪的财团法人。伫进前咱拢无问题，咱为着长老总会未来伫遐努力。我家己是已经是第3代、第4代长老会信徒，拢看一直以来，拢是为着教会伫遐来努力。毋过咱也看见最近，现在咱下面遮个财团法人，渐拢去动摇，而且有已经也独立出去，是安怎？问题就出伫即个所在，无搁再高举上帝，上帝就拍乱咱的口音。咱含遐离开当事，遐法人的当事，敢无熟悉？咱熟悉啊，毋过讲话已经袂通啊，已经讲袂通啊，所以讲分散去。有当时可能咱会讲，咱会无高举上帝名。其实咱讲一个较简单的啊，还是讲最近的例就好。
当咱讲到政治的时阵，咱逐个人义正言辞啊，声嘶力竭。毋过咱真无偌久讲到迄个同性恋，啊，搁多元成家班的时阵，咱业业。咱到底迄件代志顶面高不上帝？咱无坚持圣经的理念，这就是啊，伫即件代志毋对的所在。如果咱若无搁继续安尼来高不上帝名，即是会低到死线。今日咱教会内面嘛共款，伫一间教会内面，如果若无要伫迄间教会内面高不上帝名的时阵，即间教会到落尾会分做真济个项，个别个项分党结派去，到时候即间教会只是死线。所以讲啊，今日咱看见即段圣经的时阵，也互咱一个真大体会以及提醒，就是讲伫每一间教会，伫每一个信仰的团体中间，拢应该高举上帝的名。今日真感谢主，咱南光教会。伫昔日起初一直到今仔日，拢日日伫遐来高举上帝的名，这是上帝所赐福的。咱看见头拄仔，咱前两工小学顶头所分享，因伫遐有即个开始有启动营，有好处边的即个团契，还佫有真侪遮个事工的推动，嘛看见伫遐，咱看见刚开始设立的时候，都有遐尼侪兄即个管理为着即个事工遐投入，将甚至将会节煞过。毋若是讲无会者有会节煞过，甚至伫迄个所在，嘛有其他教派会友将会节煞过，拢有啊。就是因为伫遐高举上帝名，所以人愿意来加入。就是因为伫遐为主做一工，所以人无分彼此，伫遐做伙来完成上帝的旨意。这就是咱讲教会受上帝赐福的一个所在。所以今日，咱伫遮来见证着咱讲教会升格同会的时阵，也是希望通过咱讲教会伫这1年半短的时间，安尼来升格同会的时阵，也对因的心上有一学习伫。上落尾，嘛是要伫遮来对咱讲教会，或者是中一兄弟来讲几句话，就是讲今日咱伫遮来为着社人道来防务，过无几分钟，咱社人道就要将变成是绝对是社务司。今日即间教会虽然讲咱是由社人道来领导，毋过今日毕竟伊也是一个平凡的一个世间人。伊嘛需要咱忠心，以及兄弟为伊的祈祷。伊嘛有软弱的时阵，伊嘛有身体欠咱的时阵，拢会。毋过这也是你考验咱会忠心，但敢有要安尼来体贴伊无？有要安尼来照顾伊无？当咱会当安尼来体贴你的弱者的时阵，其实迄就是你体贴你的上帝。要看见咱的上帝伫迄个所在，伫遐来将咱连结做伙。所以讲，这也是咱会当将咱讲教会即个听，佮延续伫未来的日子中间。当咱会当安尼来听你弱者的时阵，你弱者社务司一定会用更较大的心力、去能力来回报上帝，互咱所交托伊伫伊教会，所交托伊教会。所以今日嘛，愿上帝毋但赐福着咱讲教会，也赐福伫社团队身上，互咱伫未来日子，咱南投市会当因为咱讲教会的兴起，整个过程拢会得到祝福。咱做人心来祈祷。天父上帝，我感谢你，出于你永远的旨意，你伫逐所在兴起你的教会。我若看见你，好着侪侪忠心的同工，徛伫你的圣殿，诚做你至圣的祭司，伫来服侍的时阵，我的心得到真大的鼓励甲兴起，因为你实在看见百姓需要，用你的怜悯，所以你将你的福音以及耶稣基督的救恩，安尼通过教会来到领到伫众人中间。求主你也赐福，互咱讲教会伫咱投市北边迄个所在，会当诚做迄个所在的更加严。因若要进入咱投市北边，伫遐来为主你来做盐，也要伫迄个所在高举主你的圣名，诚做咱投市的光灯。主啊，求你安尼来赐福。咱讲教会，也求你来将你上天的能力、以及权柄、以及恩赐，也赏赐你伫你尽忠的劳苦，才无主的成就。好伊当伫你面头前，带着主你的贵力甲能力，为主你来做一尽的服侍，互正人的用意的服侍来得到帮助。主愿安尼祈祷，拢从耶稣基督来求。阿门。多谢乔师傅的领导。
咱只是请南投教会甲南投教会联合圣歌队来献诗。